是什么事让我5点起床的？因为今天我们要去蜈支洲岛，我带的衣服该拍的也都拍完了。哈哈，来了第一夜市。本次的目的很简单，就是买点可以出片的小裙子。然后我看上了这2套，加上这些鞋子都给它拿下了。然后这3个一起我降价到了120块，还是挺划算的。后面又买了这个包包，不过拍照的时候没怎么用上。又看到了这个花，感觉跟我那套衣服很搭，就拿下了。看到了这个项链，很喜欢，也拿下了。不过后来发现这个项链在偏西西才4块。OK， 这个就是我明天的装备喽。洗澡真的是太痛苦了，让我晚睡都行啊！关键是为了出片，第一件事还得化妆。因为早上有点冷，所以穿的厚一点。出门了之后又套了一件防晒，外面的天还没有亮。岛上还是挺远的，所以就决定坐公交车去。等车的时候碰到2个阿姨，都是一个人来的，就说可以一起玩。等了10几分钟也算上车了。然后我妈还买了2杯豆浆，前垫吧一下。路程要1个多小时，真的很怕今天会阴天呀。到了之后我们还要排队坐船才能去岛上。然后还发生了一件小事，就是我妈去卫生间的时候，她出来没看见我，她就去船上等我了，而我还在傻傻的在厕所门口等着，然后就错过了第1班船。好在后面人找到了，不过也没关系，计划赶不上变化快。终于开船啦，本以为可以平稳的度过，结果特别的晃，真的很吓人。兴奋这些失重感特别明显，反正我坐这个船就特别的难受。好在20分钟就到了，还给我发了这个卡，就到每个地方都可以印个章。一定要买这个环岛电瓶车，要不然真的是寸步难行。先到了第1个地方，你看我好像很自然的在这拍，其实后面很多人在排队，又排队去这个天气的地方。这里是真的很好看，就很出片，也可以找找这种没人排队的地方，也挺好看的。反正这里就是随处都是景。又坐这个电瓶车，我们去下一个地方，看这沿途的风景也太美了吧。我发现第1个地方是没有印章的，2个地方都集中在第2个景，就一起扣了2个，还弄反了。这个地方就没有办法拍照，喜欢小动物的可以来，在这看一会儿，感觉还挺有意思的。接下来又赶去下一个地方，这个海边就可以多拍一拍。海对岸这里有一个树杈，我感觉这里拍也挺好看的。然后我就来到了海边，这里人真的很多，看这个海水真的很好看，就很透很绿的感觉。我妈帮我就是各种拍，估计这2天会晒得更黑了。我感觉在这儿拍照还是挺遭罪的，因为真的是暴晒，一生要强的中国女人。这个树拍照也很好看，但这个点光线不好。又发现这个地方拍照好好看，但是我妈也不太会拍，光反射的就很糊，所以出门的时候一定要带支架，因为有时候别人拍不出你想要的效果。这个时候恰恰去卫生间换了另一套衣服，这套不用我说，这个颜色特别出片，而且很显身材哟。拍完之后我们冲脚去下一个地方啦。这个章集完它就是这样子的，这里就是可以喝茶吃饭的地方，不过里面东西真的好贵呀。然后这些是我们自带的。休息了一下，我们就去了最后一个景点，它这个躺椅就是买观光车免费休息1小时。嘿嘿，又换了之前这个衣服，简单拍一下，真的是一点也不想浪费这个美景啊。这一天很充实，但是也挺累的，我们就坐船回去啦。回来之后也是很饿了，找一个菜馆又踩雷了，米饭依旧是饿不死的量。我特意点了沙葱炒鸡蛋，结果这不是煎蛋吗？因为我是特别讨厌吃煎蛋的人，我还问那个服务员，我说这是炒的吗？结果他跟我说都一样。后面又点了份菠菜核桃，就这个还行吧。然后又发现这个煎蛋也是没熟的，唉，懒得计较了。回来就赶紧洗漱休息啦。第2天发现我的胳膊这样了，我也不知道怎么了。唉，最美的风景有时需要一点狼狈作为入场券，但是看到蜈支洲岛的海真的会被美到，仿佛所有烦恼都抛之脑后。但毕竟珍贵的蓝色总是要兑一点海水的咸，今天的一切也都会成为日后反复的回忆。